赛冠军强豪闪亮登台5周赛歌专访精彩现映。树头栽得稳固，不怕枝顶狂风骤雨，做好种幼歌基础保养的歌友，已看见胜利就在前方。每一种对鸽子的研究领域都是理论与统计的结合，但所有结果都没有100%的正确性。歌演一同，一个不经意的邂逅竟然能迸裂出让人惊艳的火花。阿达与花莲号的人歌奇缘故事，是上天不经意的安排，还是早已命中注定？能纵横一甲子，方能成一代宗师。单打独斗的时代已过去，赛歌家族化将是大势所趋。